好的，朋友们，这一期视频呢，就是跟大家聊聊天啊，然后顺便讲一下我们团队的一些变化，包括接下来内容的一些变化呀。哎，大家应该先看到了，我们这一期人非常的多啊，有5个人。着重就说一下好吧，这个太极啊，他之前是从我们这儿退出了，但是现在呢，就又要回来了，对吧？为什么要回来呢？一回来就显得人多余了，是吧？有人就多余了嘛，对不对？就插播一条紧急消息啊，因为我也没有那么紧急，朋友们，我们都知道几个月了啊。因为我本人这个生理啊、心理啊、物理啊，以及一些不可抗力的因素啊，接下来怀孕了，接下来一段时间啊，短暂的不能跟大家再见面了啊。OK。就是由太极来接替我，具体的原因呢，就是尊重你的个人隐私，好吧，我们就不多说了。然后大家呢有什么想知道的、想问的，就去找奇怪的韩这个账号，对吧？哎，你就去找，他只是退出了，并不是死了，好吧？所以账号也会保持一些更新啊，说不定以后还会有一些联动，少来点网，好吧？这些小蝌蚪找妈妈。最近迷上了桌游啊，以后可以找你们打游戏。OK， 反正呢，就是他现在就短时间呢不会跟我们在一起出去拍那个户外测评了啊。但是你回来玩的话呢，我们就肯定还是可以一起嘛，对不对？这就是第一件事情了啊。第二件事情呢，就是我们接下来的内容规划了。首先呢，我们就要离线玩家 online 嘛。其实这个名字一开始是太极取的，然后呢，我就稍微做了一点改变。我们其实贯彻了一个理念，就是我们不想被任何的东西所限制，包括就是我们的视频的形式、视频的内容，包括我们这种呈现方式啊。大家也知道，我们视频一般都比较长啊。接下来也会贯彻这个东西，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今年的内存涨价了，有很多的终端机啊，就是那种可能2000来块钱机器就会变得比较少了。我们可能也不用强行去做那种户外测试吧。就是出了什么机器我们就做一下，那么就会有很多的时间我们要做点别的东西了。那么我们会做什么别的东西呢？第一个方面就是我们会做一些我们还是自己感兴趣的东西。我觉得我们这个团队其实就是以兴趣是最优先的啊，包括说你之前不是做过那个我们2个嘛，做过那个飞机杯的商单嘛？这是你们的兴趣？不是，开个玩笑啊，做一些我们自己感兴趣的东西，比如说泛数码类的吧，什么数码周边啦，然后包括我们会拍一些 vlog 啦，然后我们可能会去看汽车，对吧？然后可能也会做一些像这个房子的一些装修啊、智能家居这方面的一些内容啊。其实智能家居的内容我们去年是已经说过25年要做的，但是感觉去年机器挺多的，我们也没有很多的空去做这个东西啊。然后这个房子我现在也住了差不多快1年了啊，所以呢也是有一些东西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的啊。总之呢，我们就是会根据自己的兴趣来做一些我们认为还是能够做出一点价值的东西给大家啊。第3个点就是商单了，其实我们一直都不太忌讳讲这个事情的。商单是什么呢？就是我觉得作为一个自媒体的从业者吧，就是大家不要把商单当做洪水猛兽，因为我们确实是会要接一些商单的。在之前我们其实是完全没有接过手机厂家的商单的，但是最近我们其实是接了一个但是能够达成合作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它对我们的内容其实是不过多干涉。对这个东西你们去聊的比较多一点嘛，包括后来是我在说的嘛，对吧？其实之前商单是我负责嘛，就是其实中途也有不少的其他品牌来找过我们，对，我们都会先说我们的要求啊，就是不能干涉我们的拍摄啊，我们会实事求是，然后也不会诋毁，就是我们的内容呢是不会去作假的。然后呢，好多就会因为这个就是会劝退啊，因为我们要求确实比较高，不是我们不想做，而是确实可能还是有底线啊，达不到我们的要求，你们知道吧？然后这一次的这一家呢，我具体不说品牌了，大家都知道。然后呢，它其实对我们的那个干涉可以说非常非常的少，几乎没有，包括我们里面的结论是他们不能干预的，所以我们才做了的，对吧？这个我们一起去拍的是很清楚的嘛。我们那天拍到后期的时候，其实就有一种绝望感，就感觉这次甲方要撤资了。对，就是感觉算了吧，哎呀，我们已经做了这么多东西了，但是这种放出去的话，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同意，对吧？但最后其实他们还算是挺大度的。对，我们也跟甲方拉扯了很多，说了很多，说我们为什么要坚持这样做。对，他们也很体谅我们，最后也是达成了合作。就是他们也认可我们的这个理念吧，就是觉得确实就是你，比如说你放照片放什么东西，你一定要在那边睁眼说瞎话，就是观众又不傻，对吧？我们跟他强调了很多遍这个事情。
虽然他们也有一些坚持，但最后其实双方是碰撞了很多次了，最后才变成最后这个结果的。就是跟你是商业合作的，那他肯定还是会给我们一些钱的嘛，对吧？那我们肯定也不能够在视频里面就是非常激动的像我们以前那样子去狂喷他嘛，对吧？这样子这种被限制发挥了的感觉。就是我们大家都平等一点，对不对？对，就是不要觉得你给了我钱，好像你就很牛逼，然后我们收了你钱，我就得很姿态摆很低，其实不是这么回事啊。从这个账号一开始就是一个提示词，一个暗号类的东西吧。然后我现在这边不明说，好吧，我摆一个手势，然后大家应该就知道了。因为怎么说呢，有一些合作方也是会看我们视频的啊。就是我们还是要赚一点钱的，这个我们毫不避讳，好吧？我们不是一帮什么家里有矿的，然后天天就拿着家里的钱，或者自己完全不上班，就在这边拿着钱出来，在这边做一些这种事情。我给大家做一个手势，就是这样的，大家看到这个，明白吗？明白吗？这个符号的中间会有离线2个字啊，大家到时候就注意看一下啊，具体哪里我也不说了啊。比如说大家是不是在合集里面呀？之类的这种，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好吧？教了你们一些方法了啊。那么商单这个事情我们也就说到这了。商单不是洪水猛兽啊，因为我们这几个人其实是把这件事情当做一个长期的一个主业来做的啊。有一些人当兼职或者副业来做是不太一样的啊。我们是确实对这个东西是热爱的，是有兴趣的，所以我们才会继续做的。当然我们也需要从一些方面来赚一些钱啊，包括对这个没办法了，对吧？恰饭的嘛。对，还是要饭还是要查的嘛。这个人还吃那么多吗？对啊，有的人真的吃太多了，这个人真受不了。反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会做一些很多不一样的内容吧。其实可能也会像今天这一期视频一样，就是我们会做一些聊天类的。说的好听一点啊，聊天类的东西叫什么呢？叫做视频播客，你们知道吗？现在其实好像还挺火的这个东西，但它也只是一种形式嘛。当然我们聊的东西呢还是会比较实用一点，或者说一些思想上的一些碰撞吧，就是给大家稍微做一些视频播客的内容其实就是闲聊啊。就在接下来的这一年里面呢，我们呢应该是会开一些直播的其实也是跟大家聊天嘛，可以大家都多交流嘛，对吧？这个东西大家互相吸取，互相去提升一下，我觉得这个事情是挺好的。直播的话可能频率是不会固定因为我感觉我们每次其实几个人聚到一起，这个时间上也是要稍微就是协调一下的，所以我们会不定期的开一些直播，然后到时候大家就来聊天就行了。主要是要来刷点礼物，你知道吧？你现在就开始害我们了是吧？是吧？你就开始害我们了。上个键你要上键，再给他上键吧，你自己到时候开直播。不是你先给我们上键，你先给我们上键吧，你不应该给我们上键吗？现在拿出来，快点。上个宝剑。随便你上什么键，你现在给我转钱。K80制作那一期那个钱还没吐出来呢。对啊 ，K80的钱你还没吐出来呢。这个视频我们应该会后面再发我们锐评了一下什么去年就过去1年我们做过那些户外的手机我们锐评了一下，接下来应该会慢慢放出来。为什么我们会这么做呢？就是因为我觉得每个人其实他的兴趣爱好都是比较立体的。我其实一直都不太喜欢说做的内容特别的垂直，因为我觉得人都不是平面嘛，你做的很垂直，只能说你可能比较专业，然后比较有经验，对吧？但实际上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另外的一些爱好我觉得这个东西也是可以展现给大家的就让大家看到一个比较立体的人吧。我觉得这一点是我比较想做的。其实我们前2天还聊了一个东西，我们最近不是看那个恐怖片看的比较多嘛？对。我们还说我们要不要做一个那种伪纪录恐怖片？就什么我们拍户外拍着，然后就要他去演一个什么那种什么远处站得很远的一个那种人，就站在那里。就什么也不做，其他人都在正常的动态，就站那里。然后我们就说，我们好像在拍摄的时候遇到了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对不干净的东西，好像有点奇怪什么的，把它做一个这种伪纪录片。对，所以我们这个素材没有给大家放出来，什么的。对，其实就是我们瞎拍的，但是后面觉得可能过不了审，还要想跟大家聊一个东西，就是什么呢？我忘了。我刚刚说过的，什么东西啊？快点！你坐那边去，快点！飞机杯吗？不是什么东西，你脑那边只有飞机杯吗？什么东西啊？你坐那边去，来，你坐过来，就是再回来感觉怎么样啊？你这1年受了不少苦你有没有什么话想对观众说呀？人生建议有没有什么人生建议啊？人生建议就是在做决定之前先三思。什么决定？重大决定重大决定。25岁之前不要结婚是？要结婚，必须要结婚，对。婚要结，好吧？孩子得生，不能摆烂。3年生2 3年生2，再看吧，好吧？生是一定会生的祝你3年生2。
那你还有什么话说吗，韩宝？哎呀，你刚刚其实说到这个发展一下个人的这个兴趣爱好啊，感觉以后可以给你们推荐一些好玩的桌游啊，给你们拓哎呦展一些吓死我了玩游戏的东西。吓死我了！吓死我！推荐一些好玩的啊！吓死我觉得我！偶尔玩玩游戏啊，也可以拓展一下频道的这个丰富度啊。其实我们年前其实也玩过一些游戏啊，也是做了一些小尝试的。主要有些游戏确实不太适合来拍啊，到时候会找一些合适的来给你们推荐。你玩了什么游戏？而且其实朋友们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之前不是发了一期吗？这其实还有一个其实我们还录了一个别的。那个可不太能发哦。朋友们，那个视频我剪了大概2-3分钟吧，我觉得我就不想再剪了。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一定发不出来。如果我搁那打码呢，就是消音什么的，我的天哪，就那个视频也没法看，就大家也不知道，就是具体的内容到底是什么。你的可以做一个充电视频。讲的简单一点，就是那个视频内容太变态了，我不想发了。哎，对了，你不是都回来了10来天了吗？没有你每天晚上都不在家，你不是跟他住一块儿吗？我就听他说的。没有不在家，我只是回来的比较晚。凌晨哦，还是要关门的。主要是这个网吧里的钱没有用完。网吧的钱。对，对，充91抵1000啊，根本用不完。确实是网吧对吧？对，好嘞充5000送3000，越充越多。送12瓶酒。那我们呢，今天就跟大家聊这么多，主要就是第一，就是我们人员会有一些变动啊，这个具体的原因呢，大家有兴趣你就去问他就好了，对吧？反正他也不会告诉你们的嘛。对，然后就已经开始陷害了是吧？啊，然后第二个点呢，就是我们接下来的内容就会往多元化去发展了啊，主要还是从我们的兴趣出发，就我们比较感兴趣做什么，我们可能就会做什么。因为今年内存涨价，机器也会变少，大家应该都听到了，什么真我、魅族这些可能都会有一些机器就会变少了，都会砍机器了啊。那我们肯定对内容上会有一些调整吧。然后第三个就是我们对于商单的这个事情啊，也跟大家说了一下，其实没有大家想的那么的黑暗呢，它其实就是一个正常的合作而已。我们也不会那么没有底线，好吧？对，去做一些那种我们自己都觉得接受不了的事情吧。啊，这个东西我们还是可以把持住的啊。当然，我们也尽量的不会去接那个户外的那个商单了。如果能谈得拢，我们也能接受他的条件，他也能接受我们的条件，那当然也是 OK 的，这无可厚非嘛。做自媒体肯定还是要有一些这种商业合作的。好，然后最后就是我们的太极就也回归了，他到时候也会跟我们出去拍户外的，或者拍一些其他的你自己感兴趣的东西，对吧？然后，如果观众朋友们就是有一些什么新的这种想法呀，或者一些建议吧，对建议，我们都会去采纳的。这个或者都会采纳，你都采纳，你都采纳，还有你穿女装你就采纳，好吧？如果观众朋友们就是有一些这个新的想法呀，一些建议吧，对建议，然后我们应该就是说，我们也会去自己去斟酌或者去适当去采纳一下。你说这种人他讲这种话就是，哎，你们可以提建议，但是采不采纳就另说了。对，如果看大师穿女装什么的，我们完全是赞同的。就是他不是看你穿吗？我们看你穿吗？谁啊？看你穿。看你穿。你呀。我穿了是吗？就看你呀。哎呀，看大师穿，大师最漂亮的大师，长沙第一玉足，哎，这不能说什么。哎，这个人是真的挺变态的。OK 了，那这期视频就到此为止了，也不跟大家说太多了。我反正今年会有一个新的安排、新的发展啊。该说的也说了，那么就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有缘再见，有缘再见，拜拜。吃饭去，走。哦。